诗篇第149篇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，着对上主唱新的歌，伫圣的子民的聚会中称赞伊。愿以色列因为因的创造主来欢喜，愿锡安的子民因为因的王来快乐。愿因跳舞称赞伊的名，拍鼓弹琴唱歌学乐伊。因为上主喜爱伊的子民。以为用救恩做谦卑的人的装塔，愿圣的子民因为所得到的荣光来欢喜，愿因规暝出欢喜的声，愿因的喙称赞上主做至权，因的手举双面内的剑，报应外邦，刑罚列国，用铁链把因的君王，用铁铐锁因的人神，伫因的身上执行所定的判决。这是伊圣的子民的荣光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